就是一台特斯拉老款 Model S 底盘异响啊，这个问题可大了去了，带你们看一下，看到没？这个球头这么大的行程，但凡是有点机械常识的都知道呀。客户在路上都已经不敢开了，到店的时候让我开了一把，我连方向都不敢打，我生怕用力一打，这个球头会脱掉。不仅是这边啊，还有其他下面也有很多问题。我们再看一下底盘下面啊，这个偏杆吊杆，你看球头都已经烂成这样了。 包括下斜臂还有下直臂的球头胶套也都烂掉了，像这个里面的胶套也都烂掉了，右边也是的，基本上老化情况都一样，偏吊杆也同样损坏了，下面的斜臂啊、直臂啊都老化，上面的上叉臂也是，带你们看一下，这个球头好的状态它是固定不动的，你看现在这么大的行程，而且这个臂应该也是原车的，这么多年了，生锈了。还是那句话，这些底盘件损坏的、老化的，只要更换一下，车开起来还是和新车一样啊。再看一下，这是我们苏毅的车友啊，一大早从昆山赶过来了，现在才8点58分。